他，嚣张跋扈，却觉得自己饱受委屈。不佛堂在街上都可以，总之我就是非要待在这个家。兴风作浪，却认为自己情非得已。看一个小老婆如何用尽心机力求生存。老婆衙门，不要让那个皇太后昏倒在地上，爬都爬不起来。无所畏惧才有真的汉子。10月28日真心登场。